重庆人生活其实很幸福的，至少在美食上，他们有一种执着，他才不管什么千人千味，他就要做的每个人都觉得好吃。所以你过来吃饭，只要咸了淡了有问题了，跟老板一说，他们就马上去后厨挥舞着大勺给你重做了，这能不幸福吗？特别是小馆子，我最近常去的一家叫旺四海炸牛肉，他们从锅底开始，每周都是现炒的，先下入芹菜，芹菜都是免费的，阿姨还在门口使劲切。我想等锅底开了再煮东西，这是我点的主食，这是他们店的酸汤脆烧泡饭，8块8一份，这就是贵州他们豆米火锅用来泡饭的味道，底下的豆汤很绵密，拌上米饭，它微酸的味道很开胃，这口锅底就该是双万物都好吃的。我看到他们点这个炸酱牛肉都是1斤1斤的端，很猛。我们先一点点下，炸酱牛肉煮好就会盖在饭上。上一次吃炸酱牛肉拌饭，一直很遗憾没有煮南瓜进去，这次终于实现了。不过我好像有点太馋了，南瓜还没有等它煮的特别软烂，就给它捞起来了。南瓜剁成一丝一丝的，这样吃起来就更加香甜了。这家的各种牛肉都是15块钱一盘，有7种部位，我们全部都点了，打算尝个遍。这对于我们4个来说简直是轻轻松松。它的牛肉也是下在这个大漏勺里，变色了，基本就可以吃了。尝的就是它新鲜和被锅里吸的味道，每个都好好吃。它还有糟辣椒炒饭，是贵州一道美食，在米饭里会炒成辣椒，但它一点不辣，只是有一股糟辣椒的香气。这个米饭里面本来就有炸好的肉粒，当它再盖上软烂的牛肉，浇上汤汁儿，那口感那味道，打开了我的味觉新体验。1块钱的萝卜和土豆，最后收个尾啊！所以生活在重庆真的很幸福哟。